兄弟们，我们这个小乔巴呀长大了，让兄弟们看看是不是比以前大了好多？有多少兄弟是从他来的时候开始看的？他能来这个地方也是够曲折了。他来的路上差点把那个大梅花鹿给献祭了，而且来了没几天就生病，那时候差点以为他扛不过去了，好在是最后都熬过来了。但是他大了以后就有一个弊端，拉得多，这里边得天天给他打扫，而且还臭，弄得这下边都没有办法待人。所以咱今天给他搬家，正好那边还有一个空圈，咱今天给他搬过去。你再撵他，人家不想跟你玩，是不想跟他玩是吧？你看，你贱脸皮是吧？我锁你喉啊！我给你拴这儿，你信吗？你再不老实，我给你拴这儿。我操，这家伙嘴里全是屎啊！你又上哪偷吃屎了？呀！咦，你这么贱嗖嗖的呢？看什么热闹在这儿？咱先把这个房子给他搬过去。哦，终于出太阳了。完了，给你来个新邻居。咱以后给它蹲这儿，然后咱把这个东西给它擦一下，擦干净以后，再用这个保温棉把这一圈给它糊上，这样冬天它也不怕冷了。干嘛呢？你干嘛？我没人给你打架，你自己都打，那脸都刮破了，大哥。上保温膜，贴了吧？这样冬天就不怕冷了。好看不好看的吧，暖和就行。再给它糊下边。一直低头干活干得我脖子疼。快别说了，同道中人啊！我这天天低头剪视频，脖子早就不是自己的了。不过我最近可算捡到宝了。等等，你要进广告了吗？不，这广告狗都不会不打。我对象给我买了这个飞利浦小太阳肩颈按摩仪，那可真是嘎嘎好使。真的假的？有那么神？必须的，它这6D 硅胶大按摩头，比别家都稍微大一些，上下2排6个点，一开机，哎呦，那感觉就像请了个老师傅，上面揉着脖子，下面捏着肩膀和斜方肌，精准打击所有酸痛点。最绝的是它中间这个发热，很聚焦我的大椎骨，超热超舒服。听着是挺得劲的。那可不，人家这布料也亲肤，力度也大。它有2种模式，平时剪发用舒缓模式，要是僵得厉害就开活力模式。你想靠着、躺着，甚至边走边按都行。充一次电能顶好久，我都懒得记上次充电是啥时候了。包装也体面，要送礼的也可以看看新升级的小金鱼。可以啊，听着真不赖，拿着叫我先用。别着急，这回品牌力度给的大，申请了一批大个优惠券不止，还说粉丝晒带给叶黄素眼罩，先领券冲。直接粘上。干哈？你俩？老黑啊！让你管理没让你欺负人啊！你看你贱嗖嗖的不？哎，干哈你俩？妈惊着了！稳定，别暴躁啊，妈的！吃点，消气儿。快！哎呀，好啦，一会儿给你弄点好吃的。妈的，憋毁了这段时间，这1个多月没出来了，是吧？昨天晚上洗大水还没等对方，这个米打坏了。那有玉米全泡里边了。泡里边了。今年种玉米可不容易，涨钱也是应该的。OK 了，先这样让他住着啊，虽然没有那么美观，但是绝对比原来保暖。大早战场，清 K， 走吧，搬新家了，去你的新家看看，这个冬天你不再冷。哎，别蹦。聊聊，这是你的新家，以后你就在这边发展了。旁边是羊，这边是狐狸，你也有新邻居了，没事跟他们互动互动。你看，拿我的话当屁是吧？不改你，黑社会啊你，说跳过来就跳过来了，以后不能进来，出去。给你扔里边，晚上在这睡，知道吗？这就是你以后的新家了。9月，快吃肉来，吃肉就不能逮我鸡了啊！给你点鸡胸肉吃，好吃吧？别咬我手啊！你就在这吃呗，你往回跑什么？我看评论区里的兄弟都说你养不熟，说你野狐狸养不熟，能不能养熟？你告诉我，你养不熟我就给你炖熟了，我还没吃过狐狸肉呢。